这款是那个焚烧炉，那个焚烧台，它这种上面是那个不锈钢的钢丝网，这种很耐烧，基本上是烧不坏的。然后我们这款就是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它是本身是那个支架它是3节组成的，然后收起来的话，等于说收起来它就比较短，就很方便，很方便携带。就收起来的话，它整个长度啊。就差不多就只有那个像这种小号的，它有2个尺寸嘛，这个小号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大号的，这个是大号的，这个是小号的，然后它这种长度也就大概是20多公分左右，然后安装也很简单，安装的话我们就把它卸下来，然后它这种4根是上面的，然后4根是下面，带这个黑色的这个是下面的，给它装起来。下面是有这个防滑角的，上面也是，然后它这种套接的安装也很简单，只要